在前不久一度坐稳全联盟龙头宝座的金州勇士，却在近四场比赛吞下了三场失利。目前他们暂时以30胜10负的战绩排在西部第二位，距离第一的太阳也有足足一个胜差。但总的来说，能够在连续两个赛季无缘季后赛的情况下，却在本赛季一举杀入西部前二，勇士的整体表现还是值得球迷肯定的。而作为这支勇士的绝对核心，33岁的库里毫无疑问仍然是主导球队胜负的关键所在。本赛季勇士输掉的10场比赛，库里一共打了8场，但在这8场比赛当中，库里的表现确实不如人意，场均仅有 22.6分、7篮板、6.1助攻，三项命中率分别只有 29.8%、 26.4% 和 89.8%。 除了篮板和助攻稍显正常，得分和三项命中率对比赛季平均值确实有着极大的反差。反观在勇士赢的30场比赛中，库里只缺席过一场，这期间他场均数据则来到28分、5篮板、6.1助攻，三项命中率分别为 45.9%、 42% 和 92.5%， 险些跻身2195俱乐部。所以对于勇士而言，如果库里的手感糟糕，球队要输球的概率也会大大增加。上赛季场均拿下生涯最佳的32分，成为继迈克尔乔丹之后联盟最老的得分王之后，库里也在休赛期获得了勇士一份4年2.15亿的超级顶薪续约。而拿了这份肥约，库里终老勇士也基本算是八九不离十了。算上之前续约那份合同还有1年未履行，也就是说库里要一直在勇士效力到2026年。届时37岁的库里只要自己不主动申请离队，相信勇士也没有理由会将这位队史最伟大的球星给轻易送走。而本赛季已经33岁的库里诚然在开赛初的那两个月确实展现出了不俗的竞技状态，但在进入12月份之后，库里赖以为生的三分球命中率却开始出现下滑。在12月份的12场比赛中，他场均虽然还是可以拿下 27.6 分，但 40.4% 的投篮命中率和 37.4% 的三分球命中率都是近三个月来的最差值。而到了1月份，库里为勇士出战的5场比赛状态丝毫没有得到好转，反倒是更加低迷，场均得分暴跌至 21.2 分，不仅投篮命中率和三分球命中率继续下滑，投篮命中率 33.7%， 三分球命中率 27.5%， 就连罚球命中率也跌破90%，仅为 88.9%。 也难怪勇士在进入1月份之后仅仅只取得了3场胜利，但凡库里手感处于一个正常状态，勇士也不必打的如此艰难。诚然目前克莱汤普森已经回归，但库里在这2场比赛仍然没有找到自己的投篮准心，三分球分别只有11中4、9中2，接连的打铁对于勇士而言确实是要拉响警报了。作为主导球队胜负的晴雨表，库里的发挥好坏某种程度上确实决定了球队在今年到底能走多远。好在赛季才进行快一半，接下来库里还有充分的机会来让自己找到手感，尤其是有克莱帮忙吸引牵制，能够重新找到状态自然是再好不过。可如果不幸真的就将打铁当作常态，勇士想要重返总决赛恐怕真的只有听天由命了。